现在啊是法国巴黎时间的晚上9:30，开幕式突降大雨。那虽然开幕式的观众可能在现场淋着雨，那在我身后啊，巴黎的当地民众正在看着电视，一边看着电视，一边品尝着美酒，品尝着佳肴。Let's go Olympic Games！ 耶、大家都特别的热情。感觉在巴黎之后，好像每一个人都在不知不觉当中成为了朋友，好像每个人在街上就通过几个眼神一两句话呢就能成为好朋友。虽然现在下着大雨，但是每个人都特别的心潮澎湃，大家的热情都没有被浇灭。